11月28日下午，易烊千玺风铃也信 No.17 生日会圆满举行，不仅在全球首唱了两首英文新歌，舞蹈和完整版的生日会宣传片也正式曝光，而公益的部分则是另一大惊喜。易烊千玺爱心基金设立，粉丝们一起见证了少年的成长，也见证了他的公益之路。易烊千玺演唱时破个性的脏辫造型也迅速登上热搜，引起不少粉丝热议。17岁的易烊千玺正如他这次生日会的主题一样，风铃也信不可定义，未来相信这个现已锋芒渐露的少年会给我们带来更多惊喜。